大家好啊，今天来做雪梨膏。秋冬季节气候干燥，容易咳嗽，你一定要把雪梨膏做起来。我这里准备了酒精梨，这个梨皮不能去掉，所以要加一勺盐把它搓洗干净，再把它搓成丝。我把这些食材配料全部打在屏幕上面了，除了川贝之外，其他的都倒进锅里。加入半碗清水，先大火把它烧开，再转小火煮半个小时，煮到用手一捏就烂，像这样就可以。再用过滤布袋把汤汁挤出来，剩下这些渣渣就不要了。再用过滤网再过滤一遍，这样熬出来更加细腻顺滑。刚开始用大火让它挥发掉一些水分，再把上面这些浮沫要撇干净。一定要用不粘锅或者是砂锅来熬制，不能用铁锅熬出来会有铁锈味。再用小火慢慢熬，熬得很明显越来越少的时候，就可以加入川贝。川贝粉要加一点清水把它化开，加进来之后再小火慢慢熬，后面越来越粘稠，要不停地搅拌，防止粘锅。一直熬到锅中起了很多密集的小泡泡，而且很粘稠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关火了。装入瓶中放凉之后会更粘稠一些。我这个是无糖的，如果要加冰糖会更粘稠。喉咙痒痒的时候就可以泡上一杯，能够生津止渴。如果有脾胃虚寒的朋友就不要喝这个了哈。喜欢就记得收藏，你也做起来。感谢大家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